我叫阿弟托尔蒂，是乌鲁木齐局集团公司乌鲁木齐机务段一名动车组司机。各仪表显示正常，好，目标速度250。我2003年正式进入这个机车乘务员这个工作，先后驾驶内燃机车、电力机车、客运列车，到现在驾驶动车组列车。特别自豪，因为我有幸能够驾驶首趟新疆的动车组列车驶出乌鲁木齐站，这是一个非常大的荣誉，也能见证新疆的发展。毕竟这是速度高。对我们的要求也非常高，而且每一趟车我要按，不管是刮风下雨、非正常天气、非正常故障等一切的行车，我都要非常操心。想想这些，我就觉得自己的身上担子很重，责任很大。我要保证把旅客平平安安、平平稳稳地送到目的地，让他真正体会到动车组的方便、快捷、舒适。想想其实挺自豪的，因为毕竟能穿上这身衣服，能驾驶最快的动车组列车，也是一个非常荣耀吧，我觉得对一个人来说。